Hello， 小伙伴大家好，我是大冰块，只有这里才有大飙车最全的拆车视频，咱们快来了解一下。立马心就凉了一半，跟现在主流甚至于很多自主品牌的这种设计风格而言，就是上个时代的一个产物。里面还是一个六边形，像纸一样的薄啊。Hello， 小伙伴大家好，欢迎回到这一期的大飙车。那我是主持人薛俊峰，当然也是那个只会说真话大片。今天呢，给小伙伴带来一台雪佛兰的一款 SUV， 也就是小伙伴们呼声比较高的一款探界者。雪佛兰呢，其实我们之前也是拆过几台车了，例如说什么迈锐宝啊、克鲁兹啊的探界者呢，官方指导价呢是从16.99万到239,900，终端还是有不少优惠的。我们这款呢是229,900那个配置，是一个 2.0T 9AT， 然后是一个四驱的版本。实际4S店呢，你要聊到。好了，我们说以北京为例啊，基本上裸车价啊，18.5万到19万之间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所以说呢，从终端来看，它的优惠挺多的。今天呢，依然是老话啊，先跟着冰块玩热爱车，我们来看看这台上汽通用的雪佛兰探界者它到底是什么样的。当然外观呢依然是老话啊，见仁见智，这点事儿。自从我们上一次拆雪佛兰的车型的时候，也就是那台沃兰多，它就已经开始有这种黑化的表现了。从那台车开始呢，它的前面的标，包括说它的大灯，包括说它整个前面的造型，包括说它的进气格栅，就是它黑色元素用的特别特别多。有一段时间开始，哎，大家呢都开始觉得，哎呦，这个大灯的背景是黑颜色的，哦，就显得特别运动。包括说前面的标啊，进气格栅啊，下面雾灯的位置啊，包括说大灯里面的下面底啊，也都是黑颜色的。我们俗称啊，管叫做黑化。前面进气格栅下面还有一个 RS 的标志啊，就更体现它一些运动的元素在里面。它大灯呢也是这种分体式大灯，但是它的分体啊是属于离得比较近的。上边这一条是它的日间行车灯，然后下面这一块呢是它的大灯，并且它的大灯是非常非常窄的。我们一般来说呢，大灯通常情况下都会弄得比较大，当然它会有各种的光源嘛。当然这台车呢，我们可以看到是有两个透镜，并且呢现在在售的全系远近光都是LED 的形式。当然了，如果说小伙伴你在其他车上呢，如果是那种卤素大灯的话呢，如果也是这种透镜的话，欢迎啊去我们的商城去看一眼后改装的 LED 大灯，也是非常非常好用的。它是一个被动散热形式，不会有那种吵人噪音。外观呢就跟小伙伴去聊到这儿，见仁见智。那么现在呢就来看看这台车的侧面和背面到底是什么样的。好，我们来到侧面跟小伙伴去唠叨一下这个黑化的程度啊，无论是正面和侧面呢都是做得非常彻底，包括说它的轮毂，包括说它侧边的这个字儿都是黑颜色的，包括说反光镜等等这些东西。这台车上面呢还是有行李架的，轴距啊官方数据呢是2725，的确不算大，车长呢是4646这样一个数据啊，这数还挺顺的。它的后门这个边是没有胶条的，所以导致车身的这个位置弄得是非常脏，上下车的时候特别容易蹭到腿，这块啊是一个 bug 吧。好，那么现在来到后面啊，跟小伙伴去看一下，也是有尾灯，红颜色的，也同样有 RS 的标志啊，其他的基本上都是黑的了，包括下面的上汽通用它的后备尾标，然后左侧的 550T， 550T 呢代表的这台车是一个 2.0T 的发动机。当然说对于探界者呢，现在一共是有两个排量，一个是 1.5T 的排量，一个是 2.0T 的排量，它们呢都是一个四缸的形式，变速箱也是不一样的，1.5T 搭载的是6速，然后 2.0T 呢搭载的是9速。这台车呢，因为我们的配置比较高，所以呢它的后备箱呢是一个电动的形式啊。好，我们把后备箱打开之后呢，先看一下里面的储物空间吧。依然还是拿我们的那个小箱子去做一个展示。这个箱子依然是我们在商城里面是有销售的，是一个折叠式的储物箱，然后可以去折起来，然后也可以放东西，当然也可以去拉着走啊，非常方便。拿这个箱子呢来看一下后面的空间。这个两个箱子横着都能放进去的话嘛，储物空间还是可以的，是因为我们这个箱子呢的确它就属于比较大的那一类，纵向的话呢也是能够放两个的。如果说这台车我们拿四个箱子的话呢，基本上四个可以放满的。那我现在关门试一下啊，是因为这个还是略突出，来看一下，稍微碰一点点几乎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所以说这台车的后备箱的空间还是很大的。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功能方面，首先顶端呢还是会有一个紧急的开口，但是它需要专用的工具呢去撬一下。下侧呢还是有遮板，把遮板第一层打开会发现一个纤维板的这样一个材质，当做一个储空间的去使用。当然我们也可以把这个盖板呢都拿下来，会把这个空间打得更开一点。三角盘是在最里侧，我们是没有拿那个横杆，如果有
有那个横杆的话，它不仅仅可以放在上面，也可以放在下面去进行储存的，这个我还是挺喜欢的。备胎是在这一个纤维板的下一侧，它的纤维板也是一提就可以提起来。会看到有一个非全尺寸的备胎，型号呢是 T12570R17， 其他的工具都在它备胎的下面，这个稍微有点麻烦。如果说你想用个什么工具的话呢，你还得把备胎拿下来。备胎的下面呢还是有一个新棉的，挺厚的，是一个回收棉的形式。虽然说啊，我们刚才看到了四个箱子都能放进去，但是这台车呢，就是你一起来的时候，你会直觉说这后备箱看起来不大呀，它的是一个不太讨巧的这样一个设计。如果说这种空间在日本车或者是德国车的情况下，它一定会把这个隔板给放在下面，不需要这些架子，直接做一个双层隔板。因为双层隔板的话，会让这个空间起码说显得特别大。当然说呢，它其实也是会很大。之前啊，这车我们刚买回来的时候还在讨论这个问题，他就不知道把这个后面的空间给更拓展一些啊。然后后来开玩笑说美国人呀，车都多，对吧？一家子三辆车，有买菜的，讲话有出去玩的，有上班用的，人家啊对这个空间啊人不稀罕。对于车的设计而言，其实它跟它的国情跟它的使用环境是有绝对关系的。它的确可以做得更好，后面的座椅呢也是可以自流放倒的。行，这就是储物空间。然后我们现在呢去车内看看这台车里面到底是什么样的。好，我们来到车内啊，跟小伙伴去唠叨一下这个探界者到底是什么样的。它的启动的声音是挺刺激的，就是它能够让你感觉是一个大排量，包括说多缸声音。当然这是一个错觉，它一启动之后那个声音会让你营造一种这个车特别有劲儿，比如说什么3.0V6啊，大概会有这种感觉。四门升降只有左侧，确定方向到最近的加油站吗？不需要。刚才我为什么说这个不需要呢？是因为这台车呢，就我们现在拍摄的时候啊，没有什么油了，油表呢已经报警了。就是我在启动的时候，它会提示，哎，您没有油了，需不需要离近了给我找一个加油站？而它还是一个语音识别，我刚才说的是不需要。如果说需要，它就会列出一个单子去哪个加油站，然后就可以导航去了。这个也挺方便的一件事。继续说啊，四个门只有主驾驶是一键的升降，其他的三个只是一键降，不能一键升。都什么年代了，是不是别人家都是一键升降了，这个呢只有一个门一键升降，有点说不过去。再往上呢，左侧是防止熊孩子去乱碰的那个按键，右侧呢是反光镜的折叠，然后再往上呢是反光镜的调节。四门的开锁解锁是在门把的前面这一侧，并且主驾驶和副驾驶都是有这个功能的。下面呢是控制后尾箱开启关闭和开启多少角度的这样一个按钮，我印象中可能只有通用集团下面的车才会有这个功能。其实对于中国的老百姓来说呢，其实用处是不太大的。在中国呢，很少有自己家里面有车库的住宅，我不是说没有啊，的确不多。但在美国呢，基本上啊，只要是您住的那个 house， 尖儿尖儿都是封闭车库。那车库呢，有的高，有的矮。这个呢，抬那么高，然后呢，我不注意，咣，上面撞了，是不是？所以说呢，它是有一个最大开度1/4开度，然后还有一个关的这样一个选项，是可以旋钮的。中间的按钮摁下去，就是对后尾箱开关的这样一个控制。仪表盘左下角吧，还是有些功能按键的。最左侧呢是仪表盘的亮暗，然后呢是大灯的控制，然后包括雾灯。右侧呢是大灯水平调节的这样一个按键，这个按键呢它是要摁下去，摁下去以后呢您看见是平的，但是您要想摁的话呢，您需要一摁嘚儿给它弹出来，然后呢再进行相应调节，调完了以后呢再摁进去。这种功能我印象中以前德系车有过，后来不用了。我印象中啊只有美系车在用了。它这种东西吧，就是既让你好看，对吧，我又需要这个功能，怎么办，用了一个开关的方式去解决这个问题啊。这个也是挺有意思的一件事。这台车还是支持自动大灯的，然后也是一个旋钮的形式呢，在左下角可以去调节。我们的确会看到有一个开关的标识，有一个自动的标识，然后往右呢是示宽灯和大灯的开关。这块要说一下，在最左侧啊，它是在那个 auto 档的时候不见得现在就是自动的模式，您是需要往左摁，因为它是一个滑动的一个开关，然后去拨的话，从中央的显示屏里面会看到自动灯光的开启或关闭。然后说一下方向盘吧，方向盘呢是一个多功能的方向盘，左侧
是它的 ACC 自适应巡航。具体使用方式，最左侧啊，一共是有五个按键，右侧这个按键是自适应巡航的那个开关，上面是 Set 键，数字加、数字减、RES 啊，就是恢复这个按键。中央这个按键是前边的距离调整，一共是三档可调。右下角这个按键是道路保持的开关，我会觉得是比较方便的，因为它这个按钮呢是在外面，因为有些车型吧，它是放在车机里面的，包括说它是放在你的一个菜单里面去调节的。上高速的时候，啪，我摁了一个定速巡航，我就不想要这个道路保持，对吧？如果一般车的话呢，我还得进菜单里面去调，这个呢就会方便很多，就是一个按键，上面呢有一个空白的按键。配置更高的车，如果是方向盘加热的话，会用在上面这个空白的按键的位置。然后右侧呢是行车电脑的上下左右，前面呢会显示一些相应的数据，它一共呢是有六项，最左侧呢是总菜单，第二项呢是车的一些信息，然后再往右呢是音乐，然后往右是导航、电话，还有一些设置。它设置里面呢有什么牵引力与稳定、信息选择页面、什么超速等等这些东西。说一下牵引力与稳定，也就是我们说的 TCS 和 ESP， 它的这个开关呢是在菜单里面的，它不像德系车都是在一个外面啊，这个我觉得就是美国车跟德国车对于他们的路况不同的一种概念。可能德系车呢要有速度吧，可能呢有些时候关 ESP 的这个几率会比较高一些，或者呢他们的环境啊可能是关的比较多一些，而美系车呢就是完全都在菜单里面，这个是稍微有些麻烦的。行，这就是行车电脑，逻辑呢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的。声音大小和上取下取是在方向盘的后面，我的右手是声音大小，左侧是上取下取。如果说第一次接触美国车小伙伴的，一定啊摸不着头脑。它的这个按键呢，它其实是一个橡胶的面，它是一个软的面，就手感呢它是挺好的。但是呢我会有一个疑问，这种橡胶的按键我要摁个五年八年，是不是直接就给摁烂了？那我会有这个担心。好，再往前呢是左右的两边的控制拨杆，然后呢左边是大灯，然后右边是雨刮，并且呢它是支持自动远光的，是在左侧控制大灯的这个拨杆的顶端有一个 A 的一个钮，然后右侧呢是它的前后雨刮的控制，并且呢也是支持自动雨刮，然后也是有多档可调，并且呢人家也是一个四项可调的这样一个方向盘。仪表盘呢刚才也跟小伙伴说了一下啊，有一个多功能的形式，然后也是下面有液晶，面积是比较小的，并且呢是比较靠下。左侧呢是普通的模拟式的指针，是转速表，右边呢是模拟式指针的速度表。它的油表和温度表呢都是靠上一侧，它的液晶屏呢特别小，靠到下一侧啊。都什么年代了，您这一小块液晶屏的确啊有点不太实用。然后往前看呢，前面这块呢会有一个小小的凹槽，它是一个警报器。这辆车呢它是可以识别前方是车还是人，就是你在开车过程中，如果说前面是车的话，在仪表盘的液晶屏的左下角会有一个小绿车的显示，如果前面有人的话呢会有一个黄颜色的一个小人。如果呢你的车速比较快并且有人的情况下，或者你离前车太近需要警示你的时候，它是通过前边这一个LED 灯反射到玻璃上面去给予你警示。其实这个主动式安全这个功能啊，现在车大部分都有，这没什么新鲜的。但是有些车型呢它的显示是在你的仪表盘上面，并且呢说实话啊不是特别明显，但是这种显示啊就最早沃尔沃是在这边显示就特别明显，一个红灯当当当当当就直接打在玻璃上面，马上就会看见周围一定有潜在的危险。行，这就是中间点事儿啊。然后我们到多媒体区域跟小伙伴去聊一下。首先呢它是一个液晶屏，对吧，的确不大，手上是一张 A4 纸，哎 ，A4 纸的一半都不到，跟现在来比啊，就是特别特别小，这个是要吐槽一点。第二个吐槽一点呢，它的角度就是给后面看的，对于驾驶席这边呢，它没有任何的妥协，阳光一打进来，反光的几乎什么都看不见了。这块呢是特别影响去观察的，功能呢基本上该有都有，因为它也是支持4G 的嘛，包括说可以听歌啊，包括说导航，它也用的是高德的地图，然后也可以是下载地图等等这些东西。然后同时呢，它还支持百度 CarLife 和安卓的 CarPlay， 还有安吉星的服务，它还有一些其他一些功能啊，例如说车队都是这个叫做探界者或者是雪佛兰相同系统的车友出去玩去了，你又注册了你的这个用户，比如说我叫大冰块啊，出进去，大家收集一下
加入车队之后就能够实时看到几个小伙伴这个车在什么位置。跟我们上小哥也聊天的时候说这个功能还挺好玩的，上小哥啊一句话就把我说的扎心扎心的，不就是微信那叫什么实时位置共享吗？你还能说话对吧？行，这就是大屏这点事儿啊，基本功能都还是有的，各种的音源输入、U 盘、蓝牙、4G 的这种无线的听歌，这些都是有的。生活服务里面呢，还有一些更额外的功能，例如说什么天气预报啊、违章查询啊、航班动态啊、火车票啊、股票啊，简单状态就是一个资讯类的功能给放在里面了。再往下呢是它的一些实体按键，会看到有 Home 按键、上一曲、下一曲，然后声音大小的旋钮。然后右侧呢是返回键，再往下呢是启停和双闪的功能，然后再往下是空调的区域啊，空调里也是大量的实体按键。还是那话啊，各打五十大板，双刃剑，好用呢是很好用，一触即得。但是呢，跟现在主流的内饰设计风格而言，显得格格不入，非常的凌乱。功能还是没有问题的，支持自动空调双驱，支持自动内外循环，包括说在它空调的设置里面，还可以去选择在自动模式下面，您是高中低三个不同的风量。并且呢，它还有一个功能，就是比如说现在夏天啊，我锁车之后监测里面的温度过高的话，它会给你自动进行换气，就是会用这个电瓶的电量啊去进行换气。刚才我们在外面拍的时候呢，它就启动了好几次。你说这功能吧，好不好用？肯定好用，对吧？时不时的呢给你通通风，你一上车呢它不会那么热。但是呢，缺点是什么呀？它耗电，是不是？虽然呢说在这个车机里面呢你是能够去选项的，你是开也好还是关也好，但是我们还是啊举这个极端的例子，说我是电瓶呢，它就那么巧，咔嚓一下，您这两回循环刚当没电了，您这没循环，我这还有一口电，这个车还能着一下。好家伙，一循环电池突然间断崖式的电压下降，这不是没有可能。所以说呢，这个东西啊，大家要慎用。电池好的情况下您打开，不好的情况下呢您用关上。小马说了，我就喜欢这功能，怎么办呢？也没关系，您去我们的商城买一个我们的应急电源，您妥妥的想怎么用就怎么用。当然呢，我们这个配置呢也是支持主驾驶跟副驾驶加热的功能，然后往下呢会看到有一个储物的空间，可以放手机。它是提供了普通的啊，就是比较宽的 USB 接口，然后呢是 Type C 的接口，然后是 AUX IN 的接口，上侧呢还有一个 SD 卡的接口，右侧呢是点器的接口，这个啊还是鼓掌的，接口提供的很多，总有一款适合您。再往后呢就是它的换挡的区域了，前侧呢我们首先会看到一个 AWD 的功能，这台车呢是一个四驱的车型，但是它的四驱呢也是挺有特点的一个啊，虽然我们看到它叫做四驱也是叫做 AWD， 但是它是可以通过这一个按键从变速箱的那一侧就断开了它的通往后面的这个驱动的这个动力，以往情况下去断开的话是从中间断或者从后面断开。如果说啊这个从后面断开的话呢，虽然说您是一个前驱的一个形式，但是呢您后面呢还拖着一个驱动轴，但这个就不会，这个呢是从变速箱的前面那一侧呢就可以去断开了，就可以变成一个纯的前置前驱车去使用。当然呢，如果您按下去以后呢，它也不是一个完全的一个全时四驱，它也会根据路况判别后面是否需要扭矩包括驱动力的这样一个东西。然后右侧呢是陡坡缓降的按键，再往后呢就是它的直列式的排档，传统的啊 P 档、R 档、N 档、D 档，最后有一个 L 档，因为它写的是 L 档嘛，大家以为呢它这就是一个低速档，其实呢正常用的时候呢倒也没什么太大问题，我更愿意把这个 L 这个字母变成M， 是因为呢它的挡把的左侧是有档位的加减的，因为它是一个九速变速箱嘛，还是有手动选择档位的这样一个功能。但是呢您只有在这一个 L 这个档位的时候才能够用手动的方式去选择，并且挂到 L 档以后它是不会自动升档的，只有您去摁它才升档。所以说呢这个 L 档啊，我就怀疑这个写错了，它真的是应该是一个 M， 它也不是 S 档，它就应该是一个 M 档，直列式的排档。然后我们明天试驾的时候会跟小伙伴去聊了啊，这台九速变速箱到底表现是如何。往后呢是电子手刹，有电子手刹按理来说呢应该配备一个 Auto Hold 的功能，对吧？但是讲话这车都22万的官方指导价了，您还没有，这个有点缺德啊。再往右呢是杯架，有两个，然后后面呢还有一个小储物格，后边是中央的储物格，还挺深的，
是有这样一个深度，然后呢还有一个小小的灯，手套箱里面阻尼又是那种可以去回弹的，没有相应的什么绒面，这都没有。眼镜盒是有的，这块呢还是有更多的控制按键，因为它是一个全景式的天窗，还有幕布啊，可以单独的控制。阅读灯也是有的，这台车是支持安吉星的，并且呢是有SOS 的一些控制按键。防光镜呢是一个手动的防眩目。紧接着说一下材质的分布吧，左边这一块是硬塑料的，再往下呢是一个人造皮革的材质，然后有相应的缝线，下面是硬塑料啊，然后都是硬塑料，顶端硬塑料，硬塑料，硬塑料，这一块一个皮革材质，然后也是人工皮革，硬塑料，硬塑料。这车啊，基本上90%以上的材质都是一个硬塑料材质啊，显得塑料感极强。然后呢，就说说这个整体的风格吧。当然了，还是老话啊，见仁见智这点事儿。不光是这辆车，就是美系车走极端。特斯拉，你说是不是美系车？是，人家呢最先开创了一个单独大屏、什么钮都没有的一个时代。传统的美系车企业有一个算一个，依然呢还是有点传统也好，还是叫老套也好，这个可能跟人家的这个生活环境也有关系。我也是承认，就是在没有特斯拉之前，大家呢也基本上都是这样的。只不过呢，就是美国的传统的车企呢，它呢还没有那么快的叫做与时俱进。所以说呢，这台车的内饰一进来，第一感觉不讨好，不显好，不显豪华。我们之前拆那辆比亚迪汉，虽然说呢有着12345个我们叫做缺点或者叫做不如意的地方，但是人家内饰做的真好啊，一进来就感觉这车高档车、豪华车。但是这辆车价格也不算便宜了，结果一进来以后立马心就凉了一半啊，跟现在主流甚至于很多自主品牌的这种设计风格而言，就是上个时代的一个产物。行，这就是一个大致的感觉，跟小伙伴去说一下。还是那句话，小伙伴可以去4S店呢再去体验一下。当然现在呢依然是大冰块的相应的标准坐姿，来看看探界者的后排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好，我们现在来到后面，跟小伙伴去聊一下。首先前面呢是有单独的出风口，下面呢是有两个充电的 USB 接口，除了两个之外啊就没有其他东西了。门呢也是后面是一键的降，但是不是一键的升，然后也是一个非常大的全景式天窗啊，并且天窗呢可以到这个位置，这个面积还是很大的。座椅呢中央可以看到有一个手托可以放下来，然后有两个杯架啊，中间是可以支撑的。这个座椅是可以4-6放倒的，我这一侧呢是6的位置，旁边呢是4的位置，并且啊它的下边这座椅呢是可以联动的下降的。这个座椅放平之后可以和后面我们刚才看到那个板是完全成一个全屏，可以放特别大件的东西啊，并且呢靠背也是两段可调，它的角度不是很大，现在这个位置是最靠后了，然后我可以往前 OK 一点，就是只有这么大的量啊，估计可能也就1度2度啊，它这个能够调节还是很少的。头枕呢只有两侧的座椅呢是有头枕的，中央是没有的。小伙伴呢说啊，就是加拿大的版本中央是有头枕的。当然对于这个车呢，我还是特意的去查了一下加拿大官网对于这台车的一个介绍，结果发现呢加拿大版本呢也是没有头枕的，发生了追尾。中央这个人对于颈部的危害是非常大的。然后呢我们看一下整个的空间吧。刚才呢依然是大冰块相对而言比较标准的坐姿，在我完全坐直的情况下，头部是会碰到车顶的，前边是一个将近3拳的空间。那往下一点的话呢，前面也是有2拳的空间。当然明天呢就跟小伙伴去聊聊这台车开起来到底什么样的。这台车呢是一个 2.0T 9AT 的版本。今天呢是跟着冰块玩转爱车，静态呢去跟小伙伴去分享一下。如果小伙伴呢对这车感兴趣的话呢，还是可以去4S店啊去亲身的体验一下。行，今天呢就跟小伙伴去聊到这儿。我就是那个不用看别人脸色，自己车自己做主大冰块，当然也是那个只会说真话的大冰块。我们这台 2.0T 9AT 的探界者，我们试驾再见，拜拜。那今天的节目呢就到此结束了，还是非常感谢小伙伴们的观看。那我们在这里的视频呢会跟我们微信公众号的视频会进行同步更新的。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别忘了点击下面订阅，当然呢还要关注一下我们的公众号大飙车。我们下期节目再见。